上最严重的郴州，昨天12个乡镇通信中断。从7月25号18点至27号17点，当地平均降雨量346.8毫米，突破历史极值。和北上后的尾流云系影响，郴州今天仍有降雨，其中安仁、贵阳等地降雨量将超过200毫米。出现滑坡、塌方等险情，通行受阻，城区低洼地带也出现内涝。目前郴州市已出动救援队伍17支。那么当地在平常的时候，年均的降水量是600毫米，也就意味着在3天之内，这里几乎降下了平常全年的一个降水量。那么如此短时间强降水会给当地造成一个什么样影响呢？我们来看我身边的里面的主粮是玉米，也就是说现在这个整个这里面的大多的玉米田都会存在着或多或少的一个积水的问题。所以在目前整个镇的全镇上下的主要工作就是进行排涝，然后保证我们整个的收成进一步的减小损失。那么对于这个收成的影响呢，还有两个至关重要的天气因素进行影响。那么第一个呢，就是降雨量的问题。那么受台风格美残余环流的影响，目前天气预报显示，未来沈阳地区将会有有暴雨或者是大暴雨这样一个降水运行的状态。在这个三级清水平台最靠近江面的这一段，它还是淹没在水流之下的，包括这个树干，还有我们平时休憩的凉亭，还有路灯，大部分也是没在水面之下。那么除了长江干流之外啊，目前由于是处在这个7月下旬8月上旬的防汛关键期，湖北省的江河湖库普遍是处在一个高水位长时间的一个运行。那么这一次受到这个台风拍过来，但是并不是大家想象中的那种风高浪急的一个感觉，可以说能够直观的感受到。今天白天到夜间，整个吉安市的全域呢还将迎来一次暴雨、局地大暴雨的天气过程。我们附近的这条河呢叫通沟河，它穿过吉安市区，最终汇入鸭绿江。那由于降雨啊仍在继续，现在我们在现场可以听到很明显的水流声，而且这个河流当中啊也是一浪接着一浪，河流的速度也比较快，河水当中也同样混杂着从上游山区冲刷下来的泥沙。那么周围呢已经设置了警戒线。我们再向对岸看，由于现在的雾气比较大，但是我们也可以依稀的看到个别低洼地段的房屋已经是被水淹，部分乡村出现内涝，当地正在持续进行排涝作业。江西省继续维持防汛4级应急响应，防范短时强降水引发的次生灾害，量达到305毫米，安远县4个气象观测站均观测到了超过250毫米以上的特大暴雨级别的降水。降水导致城区郴州市遭遇强降雨，干线区聚龙潭水库入库流量增大。27号凌晨，水库开启8孔闸门泄洪，并加强防汛24小时值班值守，确保洪峰顺利通过大坝。昨天受持续强降雨影响，赣州市于都县发生内涝，部分道路被淹，积水最深处达到约40厘米。当地立即组织抢险力量前往现场。到昨天下午3点，县城内涝基本排除，道路恢复通行。据气象部门预测，今天江西西部和南部部分地区仍有暴雨。江西省应急管理部门正加强。在梅州市丰顺县汤溪镇，强降雨导致全镇13个村和社区出现不同程度积水。对此，当地连夜转移危险区域群众，并做好生活物资保障工作。我们组现场带了2部冲锋舟，现场的救援难度是比较大的，存在很多急流。此外，当地还加强了对水库、山塘、河道地质灾害隐患点的巡查，并通过大喇叭、微信群、入户上门等方式加强宣传，提高群众安全防范意识。